在国家统计局刚刚公布的经济数据中，宏观经济形势仍然是大家关注的焦点。沪深股市今天没有继续走出反弹行情，很多投资者都在实地，石油价开始回落。但地产报告显示，很多地产企业的资金链已经相当紧。在珠三角地区，其中一部分中小企业正在想办法解决他们遇到的困难。在今年的 CCTV 经济年度人物评选当中，中国创造仍然是最重要的主题。大家晚上好，欢迎收看经济半小时，我是谢莹莹。眼下这是一年里最热的三伏天，中央气象台呢在连续发出强降雨预警信号的同时，今天还继续发布了全国高温蓝色预警，不少地方的气温的实况都是超过了38摄氏度。天气是越来越热了，再次让高温下的劳动保护成为人们关注的焦点。今天呢，我们就先来看看在火炉武汉发生的一起中暑的事件。他叫林金桥，是湖北省罗田县胜利镇林家村的一个农民。两周前因为中暑，他昏迷了10个小时，差点丢了命。我们见到他的时候，他的身体仍然没有恢复，大多数时候只有这样呆呆地坐着。这场大病后，林金桥几乎无法再与人交流。早上了6点钟上班，12点下班嘛，1点半上班，中午，晚上了6点钟下班，可能在5点钟这样出了事。家人告诉我们，7月3号下午，武汉市的气温超过了35摄氏度。林金桥当时正在一个建筑工地上筛沙子，突然中暑休克，被工友送进了医院。来的时候便是昏迷的，出去啊，大小便失禁啊，体温高达42度啊，42度，我们来了进行紧急的抢救。医院经过长达10个小时的全力抢救，把林金桥从死亡线上拉了回来。由于这次重症中暑，林金桥休克了很长时间，肾脏等受到严重损伤，医生要求必须住院治疗。可是醒来后，林金桥却坚持地要求出院。2天治疗以后，这病人就花了接近2万块钱了啊，病人的钱都用完了。因为病人后期康复治疗还有过程啊，有过程，应该还有一个3-5天的过程至少的。病人家属强烈要求出院。林金桥当时身无分文，半个月前他刚从老家来武汉市的一个建筑工地打工。这次住院花的2万块钱是一起打工的老乡帮他垫付的。尽管医院给他减免了部分治疗费用，但是4天后林金桥却怎么也不肯再继续住院了，坚持回到了乡下老家。他就是天天吵他要出院，他说我在这里住不起了，我真的我住不起，我没有那么的经济上很有困难，住不下去。因为身体还没有恢复，林金桥还不可能下地干活。我们看到林金桥家的房子是村里最破的一栋房子，空荡荡的客厅只有2张桌子和几把椅子。家人说，外出打工前他们一家的生活就靠种地，一年的收入只有2000多块钱。4年前林金桥的弟弟外出打工，在一次意外中受了重伤，家里一下背上了10几万的外债。林金桥为了替弟弟还清借款，执意要到工地上干活挣钱。去年到今年没有捞多少钱了，大概1万多块钱、我自家里还不止用1万多块钱。旧账还没有还清，这次林金桥意外中暑又花去了2万块钱。本已负债累累的一家人不知道该怎么还这笔钱。大老板没有出，没有管，你是小老板直接出的，也是不知道还会不会从我老公小的工资上出扣。记者注意到，进入7月份，高温中暑引发了多起伤亡事故。7月6号，河南开封市一名环卫工人在工作中中暑死亡。山东青岛一名建筑工人在烈日下长时间作业，导致中暑休克，伤及脏器。7月7号，跟林金桥在同一座城市打工的一名建筑工人中暑死亡。刚来了以后是身昏迷啊，全身黄啊，就是黄疸，瞳孔啊，功能很差啊，就是肝功能、肾功能、心功能都受到严重的损害，所以我们进行了非常积极的治疗。但病人因为主要是肺出血
死亡。医生告诉记者，在高温季节，建筑工人、环卫工人等多为露天作业，气温高，阳光辐射时间长，加上劳动强度大，如果不采取防暑降温措施，很有可能发生重度中暑，导致伤亡。都是因为在野外啊和露天作业而引发的中暑，引发的中暑啊，主要是不是科学施工啊，等等一些引起的重症中暑啊，死亡率特别高，特别我们早期的抢救不及时，死亡率会更高，可以达到80%-90%。刚才我们看到农民工林金桥意外中暑，不仅他的身体受到严重的损害，还欠下了20,000多元的债务。实际上呢，早在2004年，中暑就已经被列入了国家法定职业病。今年全国总工会也是再次重申，中暑是属于工伤。无论是职业病还是工伤，照理来说呢，像林金桥这种工作当中中暑的情况呢，都可以获得一定的补偿或者是赔偿。可是他为什么就一分钱都没有从工地拿到呢？记者首先找到了林金桥打工的这个工地，但是建筑方拒绝了我们的采访。经多方查找，记者找到了一位负责人的电话，但当记者在电话里说明来意，对方很快挂断了电话。现在回家了，现在回家了，现在回家了，那就是以后这事儿也不会再算你们的事儿，是吗？早在2004年，劳动与社会保障部、卫生部联合印发的职业病目录当中，中暑被收录为因物理因素所致的职业病。一旦有职工在工作期间中暑，且被职业病防治部门认定为职业中暑，则应按照职业病防治法和工伤保险条例的有关规定，视为工伤，享受赔偿、补偿等工伤待遇。但是从林金桥在工地中暑入院到现在，用工方就没有出现过，也不愿意提供任何补偿。那么林金桥有没有可能为自己讨回应得的权益呢？记者找到了武汉市人力资源与社会保障局。如果认定了工伤，那么他因治疗中暑发生的医疗费用，那么就应该由用人单位来支付。包括他如果认定了级别以后啊，如果因为中暑导致他身心有些损害，认定了这个工伤等级以后，那么相关的一些待遇是由工伤保险基金来支付的。彭艳娥告诉记者，按照劳动保障部门的规定，职工在高温环境下工作，一旦中暑被认定为工伤后，即可按照相关法规享受工伤待遇。职工因中暑接受治疗期间，用人单位必须支付工资及相应补贴。但是劳动者获得这些工伤待遇的前提是，首先要进行工伤认定。而像林金桥这样的建筑工人，很可能在第一关就面临着一个大难题，导致他们的认定程序根本就走不下去。首先要认定劳动关系，如果说用人单位不承认这个劳动者在他工地工作过，那么这个劳动者就要收集我刚才说的一些相关的证据，要通过劳动仲裁途径来确认劳动关系。那么确认了劳动关系以后，那么他才能够去提起工伤。记者从林金桥那里得知，他到工地的时间才十几天，还没有和用工方签订合同。彭艳娥说，其实大部分建筑工地根本不会和劳动者签订合同，很多人不得不选择劳动仲裁。那么劳动仲裁部门对于中暑后的工伤认定又有什么办法呢？我是从事这个工作应该和今年有10年了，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受理也没有处理过类似于这样的案子，也就是说因为中暑认定为工伤，然后要求工伤仲裁工伤待遇的。在武汉市洪山区劳动仲裁办公室，主任肖叶华告诉记者，尽管中暑被劳动保障部门列为法定职业病，也被工会列入工伤范围，看起来像是双重保障，但实际上中暑职工享受到这个双保险却并不容易。对于中暑的工伤认定要经过十分复杂的程序，如果劳动者不能提供劳动合同，需要经劳动仲裁部门确定是否存在劳动关系，而确定劳动关系存在后，如有任何一方不服，需要提请一审和二审，最终证明劳动关系确定存在之后，才能向劳动部门申请工伤认定。这一程序又可能会经过行政复议、一审和二审，
如果发生伤残之后，还有伤残鉴定和工伤待遇的劳动仲裁，而整个复杂的认定程序才算是走完。我们现在数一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比较悲观的说，应该要经历十五个程序。一般情况下是45天。肖叶华说，中暑的工伤认定程序复杂，时间长，很少有打工者能够耗得起。那么劳动者通过职业病鉴定会不会容易一些呢？肖叶华介绍，按照职业病的鉴定要求，劳动者必须提供用人单位出具的中暑发生环境的相关证明。用人单位，你那个用工单位要给你开这个证明，证明你什么时间是在工作的过程中，而且当时的气温有多高，你中暑了，最后是确确实实在那个时候中暑的，他可能才会受理这个。肖叶华告诉记者，一旦认定为职业病，用人单位就需要根据规定履行赔偿或者补偿责任，所以一般的用人单位都不愿意出具这个证明，往往就成了劳动者维权的死结。本来是由用人单位承担的责任，结果呢反过来要强加到劳动者头上来了。特别是我们现在发生工伤事故的对象大多数是农民工，文化程度不高，法律知识比较欠缺，你要靠他们自己来完成这么一些程序是非常也是不太可能，从间接来讲也比较困难的。东奔西忙，到处是为了这个劳动关系而诉讼。仅仅是中暑认定为工伤，就需要跑进15道程序，4-5年的时间了。一个普通工人想要维护自己的高温劳动权益，到底有多难，可想而知。目前国内唯一的高温保障法规是在1960年7月1号，卫生部、劳动部、全国总工会联合公布的《防暑降温措施暂行条例》。2007年的时候，卫生部、劳动和社会保障部、国家安全监管总局、全国总工会又发布了关于进一步加强工作场所夏季防暑降温工作的通知，明确了高温天气的标准以及调整作息时间、放假、发放津贴等具体的应对办法。这些法规能不能给高温天在户外作业的劳动者撑起一把遮阳伞呢？一分钟广告之后，请您继续关注我们的节目。回来。持续多日的大范围的高温天气再度引发了大家对于高温保障的关注，希望能够给那些烈日下辛勤工作的人们多一份的关怀。然而国内沿用了半个世纪的防暑降温措施暂行条例，年代久远，可操作性差，不仅对从事户外工作的工人起不到多少保障的作用，而且在很多情况下劳动者的应有权益也很难保护。我们再到北京的几个建筑工地上去看一下。7月6号下午3点左右，记者来到了北京北五环附近的几处建筑工地。记者远远看到，尽管烈日当头，工人们仍然在工地上忙碌着。没有火开，衣服就全湿透了，衣服全湿了，就是下边风呗。记者在工地外的路边测试了一下当时的气温，不到2分钟，温度计的指针就迅速超过了40度的上限。从温度计显示来看，此时的地面温度应该接近60摄氏度。记者走访了5-6个建筑工地，发现为了避开酷暑，有的工地已经将下午的工作时间推迟到了4点，有的干脆就在晚上赶工期。但是记者发现，也有一些工地仍然是让工人们顶着烈日在干活。6:30呗，早上6:30啊，一直干到几点？干到11点呗。11点半，下午呢？下午1点上班。下午1点就开始上班了。昨天也是啊，天天这样，天天这样啊。下午几点钟开始啊？下午1点。1点就开始。哦，那这那么热的天儿，咋干活啊？那你未来挣钱要好办点，真的不行。记者了解到，有的工人不仅白天冒着酷热工作近10个小时，晚上甚至还要加班。那如果这天气特别热的话，老板让你们停工的话，你们愿意吗？老板也不要停工，其实我们说哪挣钱去啊。一些工人告诉记者，这2天工地上给他们发了一些降暑的药品。那个什么，那藿香正气液，那个有。采访中，记者了解到，很多工地这几天都在给工人配发一些防暑药，但是对于降温费，工人们似乎很陌生。
我们这个没那个条件。为啥呢？我们都是出来打工的，说咱俩谁给发呀？老板不给发这个，一天挣多少钱都是多少钱。这种高温补贴呀、啊，这种东西吗？没有钱的。采访中，记者在路边碰到了一位环卫工人。觉得天热吗？受得了吗？受不了也得撑着干吧。这位工人告诉记者，虽然天气很热，但是他们的上班时间并没有什么变化。朝七六点啊，到十一点啊，到两点到四点。不热的天，你们有没有这种高温的补贴啊？没有。七月六号晚上，记者来到了通州区的一处工人宿舍区。这间宿舍里放了十多张高低床，大约住着二十来人。昏暗的灯光下，这里显得更凌乱。听工人们说，这唯一的一个吊扇也是前不久才安上的。有的工人为了凉快点，就自己买了小电扇。像这么热的天的话，你们一般给点补助吗？晒帽，是。在武汉，记者随机走访了几个工地。平时什么工地上有没有准备绿豆汤啊、人丹啊这样的这些必须？有啊，有。发了有药，必须的药。发了一些什么防土降温的药品吗？都发了。发了。嗯，发了些什么？抹红油精，那个叫什么软呢？夏天那个咱们现在的工作时间是什么样的？高温时期的话，时间都开始到三点，特别六天之内，那个开始到三点以后。我一般就是中午十点半下班，搬到两点半以后才。两点。但是记者在调查中发现，高温补贴的发放情况并不尽如人意。有没有这个高温津贴？这个东西反正现有的地方有，但是在这里现在我还没有。没听说过。2007年，卫生部、劳动和社会保障部、国家安全监管总局、全国总工会又发布了关于进一步加强工作场所夏季防暑降温工作的通知，明确了高温天气的标准以及应对高温天气的具体办法，包括调整作息时间、放假、津贴发放等。为什么主管部门的明文规定就是难以执行下去呢？记者找到了武汉市卫生局，不过卫生局拒绝了我们的采访。2007年的时候，咱们好像有一个关于转发进一步加强工作场所夏季防暑降温工作的通知，好像就是咱们卫生厅牵头的。那是省卫生厅，我们不，那是你要找卫生厅执行。哦。我们是转发他们的文件。我们这一块呢，主要是对我们医疗机构内部相关的工作要求，对外部这块，我们主要是没有这个权限，我们说什么别人也不会听的。那么。对于各个工地防暑降温的情况，安全生产监督部门是否能进行有效的干预呢？工地上是否会有这一个防暑降温措施啊？这样的一些检查是由我们负责吗？这个不是我们负责，法律里头没有把这个界定进来，对老百姓是法无禁止你就可以做，对于行政机关是法无规定你就不能做。卫生和安监部门都表示，劳动者的高温劳动保护不在自己的职权范围之内，那么对于高温条件下的工作时间、休息时间、工资支付等情况，劳动保障部门是否能进行监督管理呢？对于部分员工来举报投诉我们用人单位这个在高温条件下的这个劳动保护措施不落实的，那么也要坚决的予以查处。嗯。现在这查处的依据是什么呢？有没有什么惩罚性的措施或者法规我们可以提？从目前来看，感觉这个我们执法检查的依据就是劳动法和劳动保障监察的条例。那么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原来2007年，我们这个市卫生局、市劳动保障局、市总工会和市安监局四家联合发的一个规范性文件。在2007年，卫生部、劳动和社会保障部、国家安全监管总局、全国总工会四部门联合下发的通知当中，虽然出台了应对高温天气的办法，包括调整作息时间、放假、津贴发放等等，但是因为没有法律效力，即使企业不遵守，也难以追究其法律责任。应该说，它
这个从立法的这个层次来看是非常低的，它就是几个部门的规范性文件，法律的责任没有明确清楚，确实有这个问题。从1960年到2010年，且不说我们的经济社会已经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就连全球气温也升高了不少，但是为劳动者提供高温保障的法理却依然停留在半个世纪之前，这样的情形可能出乎很多人的意料。我们看到这几年呢，虽然相关的部门也做了一些工作，中暑被列为了职业病和工伤，相关部门也是多次下发了防暑降温的各种通知，可是高温立法迟迟没有实现。到底怎么样才能改变这种立法严重滞后于现实的状态，真正制定出一部可以严格执行的高温保护法律呢？再来看一下。苏义勇，原劳动部安全卫生监督局局长，制定防暑降温措施暂行办法时，他是原劳动部主管安全卫生的副部长毛奇华的秘书。当时的防暑降温情况出现了问题，特别是有些地区的一些高温作业的一些工人，有的是中暑登高作业的，坠落以后死亡情况也挺严重。当时大跃进刚刚进入第二年，盲目冒进暴露出来的劳动者的保护问题越来越严重，也引起了国务院的高度重视。周总理立即指派劳动部和相关部门成立联合调查组进行调研。在暑期啊，这个由于高温采取措施不力，是死伤啊，这个病啊情况挺严重。很快，劳动部、卫生部和全国总工会就制定出了这一部防暑降温措施暂行办法。由于当时国家正进入三年自然灾害，非常困难，因此办法规定的都是十分基础的保障，补贴措施也相当有限。当时很重要的就是清凉饮料的供应和保健食品的供应。虽然这部办法还只是暂行，但它的制定者的最终目的还是想把它变成一部法律。将来主要目的是为了让它更加完善，然后让它升高成条例，甚至成为法里头的一部分。很快，防暑降温这一问题就因为各个单位的有效落实而得到了逐步解决。从此，每年夏季，国有企业的工人们都会领到防暑降温物品。然而，令人不解的是，为什么这个深受群众欢迎的防暑降温暂行办法在出台之后，都一直无法转正呢？80年代以后了，那么这个防暑降温的问题，在这个劳动保护的这个位置上，因为伤亡事故和职业病非常厉害非常严重了，说对那个的重视程度就不如对防止伤亡事故和防止职业病那么重视了，说后来就差一些了。据了解，目前国家已经开始有意进行高温立法，但高温保护问题涉及卫生、劳动、安监和全总四个部门，要让四个部门短时间内统一意见却不那么容易。目前我国高温作业劳动者群保护的现状如何呢？就现在的规定应该说不是很完整，很零散的一些规定，包括对一些特殊岗位的高温情况下的一些规定，但是在实践操作当中，这个温度的测量，这个权威的标准究竟怎么来衡量，所以一直这些零散的规定本身也没有能够得到这个有效的实施。为了应对高温酷暑，各个地方陆续出台了一些措施。今年北京市将室外露天作业人员高温津贴标准由每人每月不低于60元调整为每人每月不低于120元，在33度及以上室内工作场所作业的人员高温津贴标准由每人每月不低于45元调整为每人每月不低于90元。武汉市政府部门紧急启动纳凉工程，全天候开放1000多个社区纳凉点，并为每个社区纳凉点下拨3000元纳凉经费。火炉城市重庆在全市设立了102个纳凉点供市民避暑。虽然各个地方都有一些零零散散的地方性法规，但依旧没有一个全国统一的法律法规。最近几年高温立法年年会被提及，但是一个全国性的统一法规却迟迟难以出台，这个难度是在哪里呢？是卡在了哪些环节？首先一个就是说，这和我们的经济发展模式啊，和我们地方的我们政府的执政理念，在前一阶段比较更多的强调效率优先，就是强调招商引资，强调促进地方的经济发展，觉得是不是会吓走一些投资者，
是不是会加重企业的经营负担，相应的它也有弊端，因为现在立法成本非常高，还有立法瓶颈的制约，这个制定或者修改法律或者行政法规啊，总数大概是在50件左右。嗯，所以这样的话，就是我们社会正处在一个转型的时期，就是说你如果要单独来制定的话，总数就那么多，盘子就那么大，所以它就有一个立法的瓶颈的这种制约在里面。嗯，所以这也是就是说很多很需要的急迫需要的法律或者说行政法规不能够及时出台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在欧洲，国家把热假作为法定带薪休假写进了劳动法，只要气温超过35摄氏度，他们就可以放假休息。面对热灾，纽约在全市建立了338个凉爽中心，这些中心一般设在社区公共场所，是具有制冷设备的大型室内场所。华盛顿的避暑做法最实惠，免费向低收入者家庭发放电风扇。那么目前相关部门应该做哪些工作来推动高温立法呢？既可以是通过这种单行法的形式，比如说制定这种高温条件下劳动者权利保护的相关的单行的规定，这样的话呢，它有一个优点，就是说能够非常具体，能够这个看得见摸得着，可以在里面明确标准，到底谁说的是高温，什么样的情况下构成是高温，那么这个高温情况下应该采取哪些相应的措施，劳动者有哪些福利可以这个享受，政府有哪些义务，雇主有哪些责任等等，就是把高温条件下的这种劳动者权利的保护纳入到整个的就是说社会公平的这种框架里面来思考，现在我觉得就已经到了这个水到渠成的时候了。最近几年来，必须为高温立法的呼声就从来没有间断过，但却是雷声大雨点小，一个又一个的夏天过去了，相关职能部门依然没有提出过立法的建议。节目当中的专家告诉我们，在各种劳动保护当中，防暑降温难度是最低的。还有一点我们也别忘了，比起其他的工伤职业病，中暑也是涉及劳动者范围最广的。为什么就是这样一个操作最容易，同时劳动者最需要的保护法规暂行了半个世纪，几乎快成了一个摆设了？我想呢，出问题的已经不仅仅是立法程序了。有专家透露说，因为高温保护呢涉及到工伤保险，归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部门管，又涉及到劳动安全，而这部分是由安监部门来负责。另外呢，涉及到劳动卫生的部分又是卫生部门的事儿，三方共管，最后变成了三方难管。锄禾日当午，汗滴禾下土，古人尚且对夏日里劳作的人们抱有恻隐之心，希望今天高温立法也能在大家的关爱之下加快脚步。今天节目就到这了，谢谢您的收看。我们的经济半小时也开通了 QQ 空间，记得我们的 QQ 号是83083，希望您加我们为好友，或者是访问我们的 QQ 空间参加互动讨论。稍后呢，请您继续关注中央电视台财经频道的其他节目。再见。